我们将依照使用的顺序，针对不同器械做介绍，分别是 preparation、rubber dam、手器械、树脂填补，以及 finish and polish 所会使用到的器械介绍。首先是 preparation burr 器械介绍，先介绍 high speed burr 高速手机转针。本次 preparation 主要会使用到的是 pear-shaped burr 梨状的转针，分别是编号329，直径为 0.7 mm， 以及编号330，直径为 0.8 mm， 是为 carbide burr 的一种，可以用来对 enamel 以及 dentin 进行 preparation。接下来是 low speed burr 慢速手机转针的部分。本次会使用到的是 round burr 圆形的转针，分别是2号直径1 mm、4号直径 1.4 mm、6号直径 1.9 mm， 也是 carbide burr 的一种，主要用来确定 caries dentin 有完全移除。接下来是 rubber dam 器械介绍。首先是 forceps 用来撑开 clamp 以夹住牙齿，然后是 puncture 用来在 rubber dam 上面打洞。metal frame 可以将 rubber dam 撑开并维持可以操作的空间。rubber dam 用来隔湿。molar clamp 用来固定 rubber dam 并夹住牙齿。接下来是手器械介绍。首先是 spoon excavator， 主要用来挖除 caries dentin， 然后是 hatchet， 可以用来修整 cavity 不平整的表面。接下来是3支 resin applicator， 主要用来进行树脂填补，而不同的形状可以针对未固化的树脂进行塑形。接下来是树脂填补材料介绍。本次使用的是 3M 的树脂 Z350XT， 是 Nano Hybrid 的树脂，分别有 Enamel、Body、Dentin 的颜色，可以在树脂填补的时候配合牙齿的形态做使用。由 Enamel 到 Dentin 是不透明度越来越高，而由 A2 到 A4 数字越大，颜色越深。A 色系偏黄是最常使用的色系，而 B1 则是偏灰色。接下来是 Z350 Flowable resin， 是流动性比较好的复合树脂，一样分成 A2、A3 的颜色，以及 37% 的磷酸用来etching，以及 3M 的 Single Bond 是第5代的 Bonding System， 抛弃式的小毛刷用来涂抹 Bonding Agent， 最后是光照机 Liquid Machine， 最后是 Finish and Polish 器械介绍。本次用来 Finish 的主要是 Whitestone burr， 有不同的形状，由左而右分别是 pear-shaped 梨状、flame 火焰状以及 taper cylinder 圆锥状，依据所需修行的位置做适当的挑选。来 polish 的是 silicone rubber kit， 其商品名为 Denseply Enhanced Finish Kit， 由左而右分别是 disc 主要修行临接面，以及 point 主要修行咬合面。以上是 Class 1 Restoration 的使用器械介绍。
我们将分成两个部分。第一部分是 cavity preparation 的实际操作，第二个部分是 composite resin filling 的实际操作。在开始进行 cavity preparation 之前，可以先进行树脂的比色，先不对牙齿进行表面处理，直接选择颜色相近的树脂，揉成小团状，放在牙齿表面直接来 Q 进行选色。可以分成 enamel 跟 dentin 的颜色去做选择，如影片所示，分别为 enamel A2、A3 以及 dentin A2、A3。本次主要示范将牙齿沟隙的部分进行窝洞修行，成为一个深度2个 mm 的 cavity。但临床上会先测到初始深度，到达 DEJ 深度以下 0.2 个 mm， 再视 caries 的深度进行 cavity 深度的调整。首先可以先上 rubber dam， 并以编号330的 burr 尽可能垂直咬合面进行修行，沿着牙齿沟隙的部分进行延伸。修行的 buccal wall 以及 lingual wall 以尽可能互相平行为主。由于是要进行复合树脂的填补，所以并不需要做太多的 undercut。在修行的途中，可以以牙周探针进行深度的检查，不足的部分再将其补足。临床上如果有 caries 的部分，会辅以 spoon excavator 以及 low speed rumber 进行 caries dentin 的移除。在初步修行完成之后，可以配合 hatchet 将 cavity wall 进行整平。在 cavity preparation 完成之后，开始对牙齿表面进行表面处理。首先使用 37% 的磷酸针对 enamel 进行30秒的酸蚀，再针对 dentin 进行15秒的酸蚀，在水洗10秒之后吹干。使用小毛刷沾 single bond 进行涂抹15秒，并吹干至 bonding agent 完全干燥。再进行一次涂抹，一样吹干至完全干燥。再使用光照10秒钟。接下来使用 A2 flowable resin 置放非常薄的一层，在 cavity 底部较不平整的位置作为 liner， 并使用较细的 resin applicator 将其推匀。光照20秒钟。由于操作时使用显微镜，将滤镜转至橘色滤镜，可避免显微镜的灯光使树脂硬化。开始使用 A2 dentin 的树脂开始堆筑。堆筑时需注意避免将气泡包埋至 resin 下方。堆筑大约1个 mm 的厚度，
此时可以约略依照牙齿形态进行塑形，将 groove 堆筑出来，可以减少后锯 finish 时需要修整的量。光照40秒后继续进行堆筑，使用 A2 enamel 的树脂堆筑表面，一样大约1个 mm 的量。此时一样依照牙齿形态进行塑形，做出良好的勾细外形，有助于提高咬合效率。在最外层时，需将树脂推向墙面，以确保树脂的密合，并使用 resin applicator 将多余的树脂刮除。一样 like cure 40秒。接下来使用 flame 火焰型的 white stone 进行 finish， 将多余的树脂移除。临床上需要配合咬合纸做咬合调整，并避免咬点出现在树脂与牙齿的交界处。最后使用 silicone rubber point 进行 polish 的动作。以上是 Class 1 Restoration 的实际操作。